这名来自中国福州的35岁叶姓男子躺在医院病床上，左侧裤管为了做检查被卷了上去，检查结果大腿骨断裂。令人难以置信的是，他只是在家中剧烈咳嗽，来到医院没有多久，竟然被告知他的骨头断了。这个病人就是长期喝碳酸饮料、可乐，都是把这个可乐呢当作开水饮用。叶先生当时只是在家中用力咳嗽，大腿便开始疼痛难忍，无法行走。起初他以为是大腿抽筋，就医诊断才发现大腿骨断裂。医师表示，男子到院后大腿出现肿胀、疼痛、畸形、活动受限等情形，并没有明显的外伤。检查后发现他的骨密度已经低于正常值标准，可以诊断患有骨质疏松症，骨量相当于80几岁的老人。他长期喝碳酸饮料又不爱喝水，这样持续了3到5年，危害到了自己的骨骼结构。而医生建议平常吃含钙丰富的食物，到户外运动、晒太阳，来有效预防或治疗骨质疏松，保持骨骼的健康。国中新闻报道。